往头上扣个大钟，不湿鞋就能在10米深的水底打捞物品。这是怎么做到的？第一步，先把人放进去，锁定好打捞点后，再往水里一照，人就被送到了水底。看着是不是和扣在水里的杯子很像？其实道理也是一样的。因为如果你把塞有纸团的空玻璃杯按进水里，静一会儿再拿出来，会发现里面的纸也是干的。或者准备这样一根蜡烛，然后把它放在水面上，同样用玻璃杯照着它往下按，可以看到蜡烛依旧在燃烧。这就是最早的潜水钟原理。当玻璃杯下压时，杯中的气压会阻止水渗入进去，同时水也会被玻璃杯中的空气隔离，导致空气无法排出。于是为了靠